我们 X 组要来介绍的是功率单位 kW、nW、GW 所代表的供电区域和用户量。什么是功率？功率是指物体在单位时间内所做的功，即功率是表示做功快慢的物理量。电功率的公式为 P 等于 U 乘以 I， 或者 P 等于 W 除以 T。P 表示功率，单位是瓦特，简称瓦，符号是 W。U 表示电压， I 表示电流， W 为功， T 为做功的时间。电力系统中常用的功率单位有 W 瓦特、kW 千瓦、nW 兆瓦、GW 吉瓦、TW 太瓦。电力系统中的 TW、GW、nW、kW、W 的换算关系如下面的公式所示。我们家中的家电都有着功率，常见的家电功率如下：电视机一般14英寸黑白电视机功率为 40W， 18英寸彩电功率为 75W， 电饭锅一般为 500W。洗衣机一般功率为 250W， 电风扇一般14英寸风扇功率为 50W， 电冰箱一般100立升冰箱为 100W， 但冰箱会有很长一段时间不工作。冷气机的功率很高，小型的都会有800到900的功率，大型的更是可能超过 2000W。 电暖炉的功率也很高，一般都会在500到1500。从表中可以知道一般家电用品所需使用的功率。从台电的数据来看，一户家庭每月平均用电约290度，即每户人家平均电功率为 403W。 但由于峰值落差巨大，其实在用电高峰时，平均一户人家的用电功率可达 4000W 甚至更高。由于家庭的电功率高峰时经常达到几千瓦，故功率单位 kW 代表供电区域为一户家庭等非常小型的区域，用户量一般在几人到100人之间。从表中可以知道近5年在装置容量、发购电量、售电量、用户数的平均成长率。如台电数据所示，台湾供电装置容量约为41000 kW， 即为41 nW， 故功率单位 nW 所代表的供电区域为一座城市，用户量为几十万人到100万人。至于 GW， 由于 1GW 等于1000 nW， 1GW 大概能代表25个台湾的供电区域，故 GW 所表的供电区域为国家，且为较大的国家，用户量为几千人到1人。谢谢大家的观看。